了求佛，抛妻弃子。可是他一心要向佛，一心要出家，我跟孩子怎么办？你说我跟孩子怎么办，俊烈？把我眼皮打开，稍微看到的是一道光射过来，我看到佛祖是迎面走过来，他只跟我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我与佛有缘。师父，请你冷静一点。不要出家。失魂破戒只为了传宗接代，他为了生男孩子，他教我吃肉吃鱼，他多自私啊！要我生孩子，为了生你来传宗接代的孩子，吃肉才会生男生啊！他有考虑到我的心情吗？他有考虑到我的状况吗？为了传宗接代，你只是为了你要生孩子，一定要生男的，不择手段也要剃度出家。决定不会让他出家，不会让你得逞。本亲口答应我要让我出家的，你是出家人吗？这六年来，你知道我多痛苦吗？哎呀，我根本就开心不起来呀！这些都是因为你的肚子不争气呀！分手电台快乐。分手擂台谁都跑不了。有人说世间无常，欲求一个安定生活的人，人永远不会安心。人只有在世间无常当中里面随遇能安，到处能安，才是个安心的人。今天委托我们这位当事者，他的人生又遇到什么样的不安呢？欢迎你收看我们分手擂台。马上介绍我们今天三位陪审团。第一位介绍是我们两性作家吕如中先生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如中。好，第一位介绍是我们的新人胡佳爱小姐。大家好，我是胡佳爱。好，第三位是我们的秦伟先生。凡哥好，观众们大家好。好，今天辛苦了三位哦。好，马上介绍我们今天的委托人，一起来欢迎曼云小姐来。好，曼云，你好，来，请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林曼云，我今天要控诉的是我老公刘俊彦。好，老公刘俊彦，为什么要控诉他？他念经念珠要像精灵一样，爱佛祖比爱老婆还要多。哦。抛妻弃子，一心想要当和尚。是。从正式到现在，我觉得这是一场骗局。哦，结婚到现在觉得是一场骗局。结婚多久了？六年了。有没有生小孩？有。已经有小孩了，你到现在认定他是骗局一场？对呀。就是他一心想要出家。他就是想要当和尚去了，我没有办法接受，我今天要控告他。好，所以好来理解，老公叫做刘俊彦。好，俊彦，一起来欢迎俊彦来。好，阿弥陀佛。曼云施主，你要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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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来这里，你要阿弥陀佛，你不对我们都不照顾，你要阿弥陀佛，你这什么意思？你来这里干什么？你今天来这里干什么？你对我们母子你都不照顾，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为什么来这里？由于无法接受和自己已经结婚六年，并育有二子的老公要与自己离婚，出家当和尚。一时无法控制情绪，造成录影中断。你这样我们还不能懂他为什么会让你想要离婚的最重要原因，还是要讲清楚，不是光在那边。我很生气啊！他说你抛家弃子，全部都不要了，你到底是怎么了？我只是想要拯救世人，拯救世人。所以你现在决定不要家庭，就是要出家。没错，你现在在家修行。是的。是，拜的是什么？活佛如来。好，很早的时候认识他的时候，不知道他就要出家吗？是。其实他刚开始的时候，他气质真的不错，他讲人生大道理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让我吸引的，我也很喜欢他，所以我为了他，我改变，我吃素，我就是说他想要去，我想要去逛街啦，看电影，其实他都没有，他都不去，他说那是真的误会人类的心灵，他就去关心老人院，关心一些孤儿院。是。他就喜欢我，我也觉得我也尊重他的理念，我也尊重他的信佛。所以你觉得不适合于你？就是他没有告诉我他要出家。好，我们在交往的开始，他有配合我一些逛街啦，都有是有了。可是他每次要去的就是那些宗教活动，去就是说去宗教活动去参加那些佛事啊、听讲经啊，甚至难得出国的时候，他都想要去什么礼佛啦，是那个佛教圣地。我爱他，我可以配合他嘛。我尊重他的信仰，我现在当然爱他，可是他一心要向佛，一心要出家，我跟孩子怎么办？你说我跟孩子怎么办，俊彦？我跟孩子怎么办呢，俊彦？
你说话，季宇。师叔，请你冷静一点。不要出家。你在认识我的时候，不就是看上我出淤泥而不染的个性吗？当初也是本着大爱的心去爱你，我看你也稍有慧根，所以我才接受你。我想不到你怎么今天会变成这个样子。阿弥陀佛。我想要让他一句我爱你，你爱我，这样子，他每次都回我阿弥陀佛。你不该埋怨我对你不够好。这是什么哲理啊？我对世人众生的爱都是一样的。我只是希望你给我一句我爱你爱我而已啊！你就是这样子，我爱你，你爱我，我这样你不会讲吗？你不会讲吗？啊？好，我如此的诚心向佛，是因为我在13岁那一年出了一场车祸。哦，当时我被一台车撞得整个人都飞起来，是躺在马路上面。等我挣出了全身的力气，把唯一眼皮打开，稍微看到的是一道光射过来。我看到佛祖是迎面走过来，他只跟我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我与佛有缘，我这辈子注定就是要来贡献给世人，要来普度众生。他刚说完这句话，马上不见了人影，我突然可以站起来了，我突然可以站起来了。所以你是说你本来被撞的时候你是站不起来的？我根本全身都已经是像瘫痪了一样，是连后来赶到的救护车、警察车、医护人员，所有人都哑然无声，不敢相信。你不要听他胡说八道，那个根本是假的，根本不是真的，你胡言乱语，那个根本就是……请你放尊重一点，不要再这样子了，好吗？那是车灯，好不好？俊彦，你要搞清楚，那不是真的。你冷静一点，你不要讲那些正经，你不要讲听不懂的话，好不好？佛祖也救过我的命啊，是，我觉得那事情不一定是假的，对，有可能真的，真的有可能啊，我的命是佛祖捡回来的，啊，你不要听他乱讲。如果我只能局限在一个小框框里面，我如何把我的爱奉献给世人呢？所以你要把你的爱，大爱奉献给世人。是的。五年我们你都不爱了，你什么大爱？是。那我跟人家喝酒，我是干嘛？他每次回来都大骂我，说我不守妇道。他是出家人，他怎么可以讲这种话？佛祖是这样教你的吗？佛祖是这样教你的吗？我会娶你也是觉得你与佛有缘，而且一开始你还会尊重我的信仰，陪着我到各大庙寺去念吃斋念佛。我很配合你啊，我本来你有这个慧根，觉得你会有一天被我度化，会跟着我一起去普度众生，没想到他太让我失望了，你一点慧根都没有。可是我想要度蜜月，他讲我要去非洲看难民，去那些关心那些难民。我只是一个女孩子，人家都去巴厘岛、去法律、去意大利，我只是这么小小的要求，结婚蜜月旅行。哎，他说他要去关怀一些难民，难民太扯了。去巴厘岛、去夏威夷有那么重要吗？那些人连吃都成了问题了。佛祖是这样教你的，佛祖是这样教你的。抛妻弃子，你去顾那些难民。你我呢？我的小孩，我们的小孩耶，不是我的，是你跟我耶。俊彦是你跟我的孩子，你有没有顾到我们的孩子？你想想看，你有没有顾到我们的孩子？那时候你一直吵着要我带你去度蜜月，我光邀你去非洲去看那些难民，你知道你是什么态度吗？你臭着一张脸给我看。我当然臭。你还嫌那些小孩子脏臭，不肯抱他们。你以为你就可以？你还有一点良心吗？你以为你可以度得了他们？你以为你可以度到全世界？你可以度那些难民吗？你都没有办法度我们家的孩子，你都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度，你还度那些人？光去一趟蜜月旅行，我们要花到多少钱？5万块、6万块。那些钱，你知道能够拯救多少人吗？那些钱，你花的这些钱，你买的佛珠多少钱？你买的那些金刚经，你每次生日送给我，人家送的是花、蛋糕，带他去吃好吃的，你送我那些是什么东西啊？金刚经是为了你消灾解厄。我是个普通的女人，俊彦，我是个普通的女人，我只是要个单纯的家庭。你醒醒啊，俊彦！但是你醒醒，我现在有孩子，我们有孩子了，你要跟我一起过家庭的生活，你不可以再念经了啦。你先冷静一点。
我只过吃一块牛肉。他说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我杀生有这么离谱吗？吃青菜也能把，吃米饭也能把，为什么我独独你就一定要吃肉？你知道吗？你吃一块肉就是要杀一条生命。那些鸡、牛、羊，你听过他们在被屠杀的时候他们的哀嚎声吗？听不下去了。我不说多，你一餐只要吃一块牛排，就是一条牛的生命；你吃一块炸鸡，就是一只鸡的生命；你连三餐下来不多三条生命，一个月下来就是90条生命。我请问你，那个是你知道你这双手已经沾满了血腥了，那是营养分的，你能够让全世界都不吃荤吗？不要跟我讲那么多了，你还有没有点良知啊？全世界都昏了，你能够渡了全世界吗？你以为你这样伟大？你佛祖教你的，你这样很伟大是吧？我连你都渡不了了，你还跟我讲这些？没有错，你渡不了我，你怎么渡我？怎么渡你自己？我在看综艺节目的时候，我在看我喜欢的节目的时候，他每次都说那个会污染你的心灵，多离谱啊！一个正常的家庭，一个正常的家庭，孩子也要娱乐，我也要娱乐。这样错了吗？你的心灵都被那些奇怪的文化跟肮脏的电视节目污染掉了，不懂得净化自己就算了，还敢批评我的脑袋。没有净化我的心灵，我只是个娱乐看综艺节目而已啊，难道错了吗？我只是一个可以消遣的电视机，让我可以消遣呢。俊彦，那只是一个消遣呢。好，宗教台也很好看啊。好，那我不看，我不看综艺啊，我看政治可以吗？你说那些政治人物，台湾已经要毁了，你说你要去拯救台湾，甚至你把工作都辞掉，你在家里你让我养，你这是什么男人呢？你算什么男人啊？你算什么男人？阿弥陀佛，太丢了。正是现在这个社会太乱，工作赚钱只是为了求个人的温饱，如果只为了工作没有去普度众生的话，那么这社所有社会这一些暴力之气，不要讲那些大道理。因为你是个凡人，你没有这些能力，只有我能做到。所以说，你就负责做你的工作，我做负责养家。我养家，你呢？我们这样子，我养家，分工合作，你养家，你就不就吃软饭算什么？佛祖有叫你这样吃软饭吗？我6年来为了这个家付出多少的心血，我做牛做马，都是为了要跟你一起来过我们的生活。你为什么不清楚呢，俊彦？你应该放开我，醒醒啊，让我去爱众人，而不是把我独占在你身边啊！你知道吗？化解所有社会的内心。上次九二一大地震，你记得吗？九二一大地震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只看到你在收拾行李，你说你要去那救那些灾民，你有没有考虑到我的感觉？你有没有注意到我的安全？你这样屁股拍拍你就走人，你连一通电话你都没有关机，一去就是那么久。请问你断手了吗？怎么可以这样对待我？你一次去了一个多月，你断手了吗？都没有给我一通电话。你少了一只手了吗？你是一脚之足 吗？你是男人吗？你断了一只手吗？断了一只脚了吗？你没有家可归了吗？我是你。你说九二一大地震的时候，多少人无家可归？我是你老婆，你有没有搞清楚？你老公要去拯救那些人，要去帮助那些人，你不来帮忙就算了，你还在这边埋怨我，你这样做你对吗？我们家在高楼层呢，我们家在高楼层，你都没有注意到我的安不安全，你都去故意那边去摘你。你在台北，好手好脚，有手有脚的，我要担心你什么啊？俊彦。他为了生男孩子，他教我吃肉吃鱼，他多自私啊！要生孩子，为了生你那整栋街的孩子，吃肉才会生男生啊！啊！他有考虑到我的心情吗？他有考虑到我的状况吗？他有关心过我吗？你只是为了你要生孩子，一定要生男。